个777啊，老么大个的这个货机，上面是有熊猫的 logo 啊，所以这个比那个丫丫回去还有面子。还有那个笼子是提前一天或者是当天运过来，然后就走了，能明白吧？现在呢，小宝贝儿已经这回笼训练好几天了。刚才我说了为什么不放这个箱子，那是因为两个出口，他的两个出口，一个是贴着他爸，一个是贴着他妈。这两个出口如果放上箱子之后，饲养员他们运送竹子，然后在场外拿竹子的时候根本就过不去了，所以呢他们就错后，两个人用一个箱子。然后呢，这个饲养员就是那个黑头发，那个就是那个黑头发，不是说看起来像中国人那个，就小矮个，就是一说那个小七七天天，就那女的啊，小矮个，就原来对我特别热情啊，也是我进入动物园跟我第一个说话的人，但是现在没事老给我翻白眼的，因为听了某些吃里扒外的东西，这个跟他们去说我的坏话，知道吧？但是不重要，不重要。但是今年呢，他也跟着回去啊，然后呢，他呢也表述了关于目前的回笼训练的内容当中，除了啊利用了一些吃的呀、蜂蜜呀，让他们逐渐适应这种封闭的空间以外，而且呢，这个他当然说了啊，这个我觉得有点扯了。他说提到了现在所有的啊宝贝儿呢都愿意啊整天待在里面。太夸张，我们天天都在那儿，你说你能待里边待半天，咱别说待半天，待一个小时我们也能感受一下。另外我还要解释一下，前两天网传啊有一个大姐齐刘海说那，哎呦，那是中国人，这是咱们中国的那个饲养员。不是啊，那是人家副馆长小奇迹，副馆长就是这次他那个副馆长跟这个拉里啊，就是这个小个的黑头发的这个姐姐，两个人一起啊驾着一个兽医回去。这个随机呢带了大概将近会300磅的竹子，之前平常都是60磅、50磅，14个小时左右，这次带了300磅。还有水啊，还有小饼干啊，当然应该还有一些辅食啊。很大的90%以上的几率不会带着冰坨坨。说有没有娘女儿来？没有，目前没看见。但是你要非跟我杠，你说就有。哎，对，你看这人说是不是派人去了？没人派，没有派人来啊，没有派人来。你记住了，现在咱这件事儿是大事儿啊，很多的新华社、各大咱们一线的媒体、央视的媒体全都报道了。如果有人来，一定会采访派的那个人，能明白了吗？如果已经派人来了，采访的时候不能只采访小日月。美国国外的媒体啊，我指的是，他说行李箱就是这个空运箱啊，目前只有两个在园区内，另外一个呢会在当天啊送达，但实际上我觉得会提前一天。我非常有名的这个 Fox 啊电视台里面也说了，已经开始了习惯性的训练了，所以大家不要着急。而且呢一熊一龙回去啊，然后呢这个呢新闻上也说了，等呢要18.5个小时左右，伦伦和洋洋没有，明年啊分两批回去。飞机呢在中间在阿拉斯加会加一次油，这些啊都是网上能查到的啊。同时呢，这个咱们讲一讲啊，各大媒体啊这个关于离开的时间都说了啊，都是11月中旬啊，所以他们也是比较保守的。同时呢，在这个外国的一些社交媒体上面啊，这个在采访过程当中啊，史密斯的负责人的园长啊，也说了是上半月离开。那个华盛顿动物园呢，同时也在他们的社交媒体上回答了一些这个确切时间的问题，就像说了，为了出于安全的考虑，不会对公众啊。这个公布确认的时间，确认时间呢会在48小时之前公布。我呢将会提前3天，72小时公布确切时间。